顶多十几分钟啊，不可能录到半小时。紧丢，哎，到底跨年了没？大家都在等待那关键的一刻，我很想拍那关键的一刻。我想听5、4、3、2、1，听不到。我也想要。我自己乱喊。去年真的有喊呢。我就是想要喊那一刻而已啊。是怎样？在哪里？没有倒数的。对吗？大家说没有倒数。挡住了啦！好空虚哦！挡住了！好了，让你录影。可是还是挡住。好可以啊！有3分钟。看，一直在说我要拿3分钟。跟你轮流拿。你要换吗？没关系。这是2009年第一把烟火。哇，好漂亮！我觉得如果近看没那么漂亮，可是我不就是被那一栋挡住了，很可惜啊！看错。一直哇！你能拍近一点？我不能拉近。对。对，我的也是，看临时拉近。对，我的也不能拉近。我看大家都非常认真的看着烟火。真的，我的也不能拉近。对啊，我的也不行。我拍的比你好大。因为我可以事先拉近啊，可是我没有事先把它拉近。可是我没有事先拉近。因为我的角度比较广，所以我拍的会比较后面。原来如此。但我觉得你的比较清楚。我觉得你的相机拍录起来的那个感觉比较好。有吗？有，就是比较清楚。所以我才说我想拿你的档案。我是可以再把它拉近一点，可是拉近就会就后来就变没。好啊，要不然就这样就好啦，不然就可以暂停一下。等一下这不用暂停，真的烟火是不会暂停，就是这样3分钟。好啦，没关系啊，这样你